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收看本期大叔观战，来观战一把斯文的鱼女啊，对吧？小伙子还想不想被观战了？之前已经看死过一次了啊，我们再来看看，看到他改名为止啊。阵容方面的话，机械、调香、佣兵加心理学家，搬了一个先知的感觉。前锋这边倒可能没有选，机械师这个点呢，他的一个。如果鱼女打的话，其实还是先搬先知的偏多，然后再搬机械。一般来说，这样子的一个班位，在比赛当中，那大致是这样的一个班法吧。因为机械师其实打鱼女效果还是挺好，他娃娃防水主要。要娃娃不防水呢，我觉得机械师碰到鱼女，那真是头疼的要命。但是娃娃防水呢，我随便你，对吧？哎，你追我这个娃，你就是个白板，你只能通过回游拉近距离。那我这边板子玩得好，穿玩得好，人家击倒不了，你得交闪现。这边找到结实的话还行啊，这个开局对于你来讲是可以接受的。有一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，这道阵容对吧，打不了架的。我抓一个机械师输应该是输不了的。这个局对于鱼女来讲呢，平我觉得是没什么太大问题的。你想要去盘一个赢面怎么盘？佣兵卡班救下来，机械师要牵制起来才行。牵制居然真牵制起来了，你还得牵制多久呢？他得牵制到搏命之后再牵制个二三十秒钟，可能吗？不太可能。鱼女这边闪现都有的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这个局应该不能讲，就是万一三人开门战跑打个三跑，我们应该这样讲，就是在开门战之前应该是可以淘汰掉这个机械师的啊。这样的话呢就比较的严谨了。这边转圈圈转圈，哎，两圈了，救下来救下来。这边一刀打回身，看看要不要追一个双倒。嗯，这个双倒追到的话呢，我觉得有机会能争胜，追不到其实还是有可能能来盘一个平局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鱼女也是将那个心理学家这边马基给封了，这个机子应该是修不了了，他当时特地往这边封了一下的，我们可以看到还是很细节的啊。那这边等这个水气消了，然后心理学家呢这边一直逃避修啊，能修一点是一点，修一点蹭一点也行也行也行。佣兵这边来救一波人啊，佣兵这边来救一波人可以救，鱼女这边还没到二阶可以救的。他这边的话，佣兵的话要打双倒，他得怎么打呢？他得就是冲刺冲一下，然后转圈圈爆一个水气，收刀打一刀，这样才能打一个双挡。理论上面来讲难度比较大，因为现在没有到二阶嘛，这个操作难度很大的。转圈转圈，因为这个血线卡的比较紧的，一刀震慑，我去，算了半天少算了一个震慑，原来还有震慑者的。一冲，好的，虽然没冲到机械师，不过问题不大，一个收杀99%爆，好的，漂亮，对吧？花里胡哨的想了什么冲刺转圈圈爆水气，爆出伤害以后打一刀，没想到还有一个简单粗暴的震慑，密码接到 85%。 你还别说，这机子真的差了没多少，真的差了没多少。密码机点亮那还行，求者这边的话可以盘平啊。这把的话主要求者密码机没有被干扰太多，就是心理学家这边被干扰了一波。鱼女这边中场来看见的是调香师，两个冲刺到脸上，直接闪现交了，直接闪现打，打完以后下一个回游啊，下一个回游再来看情况了，这样会更好一点。佣兵这边点门往哪边管？他往佣兵那边管，我们看佣兵这边刚开始点门 1%， 但是人挂上其实这个门就要修到一半了。这里是没有硬着头皮点，那可能不够，我们看门点了多少，点了一半，差不多。这一半佣兵还有两个护臂，鱼女这里的话有回游，距离上面来讲是有可能能跟得上的，有可能能跟得上的。两个护臂，你有护臂，我有冲刺，心理学家这边过来了，那好像那我不管佣兵了呀，找你心理学家。佣兵也得回去，佣兵也得回去，一刀先带走，赢了。对啊，没说错吧，这个局还是一个鱼女的一个优势局。当然求者其实已经打得蛮好了，我觉得这个局求者这边差一点点能盘出一个四人开门战，他们的这把的一个密码机真的是太快了。如果当时一个四人开门战，我感觉都不仅仅是一个平局，都有可能是一个多跑。他这边守着守飞，守飞了以后这边再挂上，
佣兵再跳一个护臂也走了。这波的话我觉得从上级者来看，如果强势不回来，然后就是让佣兵自己冲嘛，冲得到就冲，冲不到嘛也没办法，可能会更有机会一点争个平啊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